家养植物有人浇水，野生植物有野人浇水。我可能要出一期婆罗洲的探险攻略了，但我先声明一点，婆罗洲虽然有很多的动植物是濒临灭绝的，但它们灭绝的主要的原因是因为全球气候的变暖，或者是森林的乱砍乱伐，导致它们的栖息地受到了破坏，并且中国国家地理其实每年都有面向婆罗洲的这种游客探险团。我们在专业向导的带领下去参观这些野生动植物，也是遵循了绝不投喂、绝不喧哗、绝不拉野屎等行为。好了，开始正题。一般来说，大家都会去报中国国家地理的这种官方团，但对我来说价格有点小贵。另一种方式就是像我这样，通过找到婆罗洲热带雨林里面的民宿，然后通过民宿去找当地向导，因为这些向导跟民宿基本上他们都是捆绑在一起的。这个是我在当地住过的2个民宿，大家都可以通过他们的官网去找到向导。去婆罗洲探险是有非常多套餐可以选择的，从2天1晚、3天2晚、4天3晚到5天4晚，我选的是5天4晚的这个顶级套餐。我们是从马来西亚山打根这个城市进入的雨林，先去了西比洛红毛猩猩和马来熊的保育基地，你可以100%看到这些动物，不过感觉有点像是野生动物园。然后就是去哥曼洞探险，如果你很害怕蝙蝠和蟑螂，你可以选择置换别的项目。不过在去哥曼洞的路上，真的有很多野生红毛猩猩出没，我们沿途就看到了2只。进入西比洛热带雨林探险中心，热带雨林边缘他们修建了很长很长的铁桥，大概有1-2公里左右。你可以在铁桥上俯瞰整个雨林，我们也可以进入雨林深处徒步。我们看到了巨型的海芋、野生的千年剑，还发现了野生的瑰丽胡椒，长在40米高处的鸟巢蕨，各种珍芳腾处的植物，还有热带雨林的典型地标龙脑香科的树木。接着是来到了婆罗洲第2长的河流泾河，因为很多动物都离不开水，所以在泾河两岸，你可以看到非常丰富的野生动物。我们有3次坐船巡河寻找动物的机会，每次1个小时到2个小时不等，去寻找长鼻猴、各种犀鸟、湾鳄、侏儒象等珍稀动物。然后就是跟着向导晚上徒步进入雨林，观测夜间动物。如果你很害怕昆虫，我也劝你谨慎参与。如果想看大王花和猪笼草，主要在亚庇的高海拔地区，你可以在亚庇包车去 Rafflesia Information Center， 请当地的山导帮你寻找大王花，一次100马币。不过能不能看到真的看运气。在大王花附近的山区，你可以询问向导，他会告诉你哪里有野生的猪笼草。我还花了150马币去了卡瓦湖树林。我坐在船上第一次看到那么多的萤火虫，就像银河一样。这里就是我们总行程的花销，分享给大家。最后的最后，就是大家很关心的，我什么季节去合适？据向导所言，4到6月和9到11月都是好时候，其他时间要么是雨季，要么是丰收季，动物们都在躲雨和吃香蕉，根本不会出来。